好好好，妈妈不说了。看到女儿一脸无语的样子，兰姆笑道，从而认真地帮女儿化妆。化好妆后，兰姆审视了一番，很满意自己的杰作，夸赞地道：“我闺女就是长得好看，化了妆后更是美得如天仙一般。”妈，你应该说我没有化妆时美若天仙，化了妆才说我美若天仙，不就是说我的美靠化妆吗？兰若若看着镜中的自己，母亲化妆的技术是比她好一点，不愧是她端庄优雅了一辈子的妈妈。我女儿化不化妆都是美若天仙，能迷倒一卡车的男人。兰姆又问，你今晚佩戴哪一套珠宝？简单一点的吧，不喜欢太复杂的。其实我这么美了，戴不戴珠宝都一样好看的。我的贵气与生俱来，不需要那些俗物搭配。兰若若拉开了梳妆台的抽屉，从里面拿出一个小珠宝盒，打开珠宝盒，从里面拿出了一副耳钉，自己对着镜子戴上，又拿出一条项链戴上，钻戒就不需要了。她不喜欢手上戴上任何珠宝，总觉得影响她打字或者签字。你每次参加宴会都是戴这2件，都不会换一换的。这条项链又小又简单，太普通了。耳钉也是，你那么多珠宝，不戴留着做什么？兰姆看到女儿就戴这2样，忍不住唠唠叨叨的。从你出生起，每到你的生日或者大节日，长辈都会送你很多珠宝，妈妈都帮你收藏着。长大后，特意给你整理了一间珠宝库，所有珠宝都放在库里，外面那些小珠宝店都比不起你的珠宝库，可你任由他们在库里不见光，也不戴一戴。怎么想留着以后给你的闺女戴呀？兰若若笑道，妈，我这还没有嫁人呢，哪来的闺女？说不定呀，我这辈子都不会有闺女，也不会有孩子，我不一定会嫁人。不过我有侄儿女，到时候赠送给我侄女当嫁妆。我是真不喜欢吗？不喜欢，无法勉强自己佩戴的。兰若若欣赏那些珠宝，但是让她戴，她就不太喜欢了。是个与众不同的千金小姐，明明拥有很多价值不菲的珠宝，却放在珠宝库里展览，也不戴。平时上班，她更是不佩戴任何的珠宝，素净得很。兰姆拿她没办法，这个女儿的确是那样。每个人的喜好不一样，闺女就喜欢做生意赚钱，兰家别的不多，就是钱多，可是闺女还觉得钱不够多，还想挣更多更多。不要说不嫁人的话，人到了什么年纪就要做什么事。你到了嫁人生娃的年纪，就找个好男人嫁了，生个孩子，最好就生2个，一个孩子始终孤单了点儿。侄儿女再好都不是亲生的，他们也有自己的父母要孝顺，要照顾，有几个能照顾到姑姑的？这样的话，你在妈面前说说就算了，可别在你爷爷那里说。他老人家为了你们的婚事，可谓操碎了心，还后悔说不该将你们培养的那么优秀，说培养的太优秀，你们的眼光太高了，就找不到结婚对象。因为本市鲜少有年轻人比他一双儿女更优秀的，儿子还好一点，至少会恋爱，没有那么挑剔，只要家世清白，人品好，儿子就会喜欢，愿意结婚。女儿的眼睛简直长在头顶上，看谁都觉得不行，不来电，说不是他的菜。多少与他们兰家门当户对的青年才俊，他都说不喜欢。想到能与女儿你来我往多年的异性，唯有占为那个死对头，兰姆在心里叹口气。若若，张成很不错的，他这个人脾性也算好，你好好和他相处相处，处一段时间，觉得可以的话就嫁了吧，咱们2家也算熟识。你嫁给他，我们全家人都能放心。离家又近，他们张家若敢欺负你，我们还能替你出气。兰若若说道，张成敢欺负我，我先揍他一顿，打爆他的头，狠狠教训他。这闺女，过于强势了点儿，普通男人也不敢要她呀。好了，下楼去吧，别让张成久等了。对了，你今晚在宴会上可别喝醉哦。妈交代了张成，看着你点儿，别让你喝醉。
你酒品不好，喝醉了，喜欢调戏帅哥。若是调戏了张成还好说，大不了你对他负责，若是调戏了别人，妈，我什么酒量不会醉的，多少男人都喝不过我呢。蓝若若打断母亲的话，让母亲不用担心，她酒量比以前更好，以前还会醉上1-2回，现在啊，一回都没有醉过，除非她装醉，或者喝的都是烈酒，那才会醉上一醉。不过宴会上一般不会喝烈酒，就怕大家都还，没有聊到生意就先醉倒了。妈知道你酒量极佳，但不怕1万，就怕万一你心情不好，猛灌酒，醉了怎么办？提醒你一下，免得你在宴会上遇到死对头。心情不好，喝醉了，调戏了死对头，那就麻烦了。这句话蓝妈妈没有说出来。知道了，我不会让自己喝醉的。占为今晚是会过去，他喝酒也喝不过我的。不过没有和他拼过酒，听说他的酒量也很好。2个人平时不会同时出席活动，的确没有正拼过酒。今晚有机会的话，他要喝趴占为，然后以后就多一个笑话他的笑柄了。妈，我走了。蓝若若起身往外走，不想听母亲唠唠叨叨的。蓝母很自然地跟着他走，就算遇到了占为，也收敛一下自己的脾气，别吓到了张成。爸妈还是挺喜欢张成的，希望他能成为我们的女婿。蓝若若说道，在阳城，谁不知道我和占为是死对头？我针对死对头都能吓到张成的话，那张成可以出局了。张成修养极好。蓝若若说道，他修养再好，也是一个大男人，哪能那么容易吓到？好吧，说不过你，妈就是有点心神不宁，总觉得你今晚出席宴会会闯出祸事来。妈，我又不是3岁小孩子，还能闯出什么祸事来？妈要是担心的话，陪我一起去呗。蓝母立即拒绝了，宴会总是很晚才能结束，影响我睡养生觉，不去。蓝若若就知道母亲不会去的，爸妈的养生之道瞧着挺有用的，等我退休了，也跟着爸妈一起养生。蓝妈妈说道，你还年轻呢，离退休远着呢，好好工作吧。儿女若到了退休年纪，她估计都不在了。这种不好的话题，蓝妈妈就不喜欢讨论。母女俩一起下了楼，张成和蓝父聊了好一会儿。蓝父聊的都是养生话题，张成倒是挺有耐心的，耐心的听蓝父说，时不时还会接上几句话，倒也算得上相谈甚欢。就是这样聊了一会儿，蓝父对张成就很满意了。养生之道，年轻人都不爱听他唠叨，张成却听进去了，还向他讨教养生之道。蓝父觉得这个年轻人耐心十足，若是成了他的女婿，女儿肯定会很幸福，就不知道女儿是不是真心的了。张成，让你久等了。蓝若若走过来，张成看向他，眼神亮了亮，笑着夸赞，若若，今晚的你真美。蓝若若自信的道，我一直都很美。张成笑，是你一直都很美，不过今晚特别的美。他化的淡妆是他底子好，平时见惯了他穿女士西装，今晚看到他穿着白色的晚礼服，也戴了项链和耳钉，显得明艳大方又高贵。蓝若若笑，走吧，咱们出发了，别迟到了。好。张成起身，伯父伯母，我和若若先出门了。去吧。张成记得伯母说的话，照顾一下若若，别让她喝太多的酒。张成边走边答道，伯母，我记住了。蓝若若则是说道，妈，我这还没有喝酒呢，你就叫张成看着我，不让我喝。参加宴会哪有不喝酒的？都说了，他不会醉的，他酒量那么好，多少男人都喝不过他呢。刚进入自家公司上班时，他选择的是销售，然后酒量就是那样练出来的。后来爷爷把他调到他身边去，跟在爷爷身边学习，应酬多，依旧要喝酒，酒量就越来越好。
爷爷是不赞成女孩子喝那么多酒的，但是身在职场，身不由己啊。兰父兰母送2个人到屋门口，看着2人上了车，车子远去了，夫妻俩才扭身往屋里走回。若若今晚打扮得挺漂亮的，跟以往有点不一样呀。这就是恋爱的变化，他可能是真的喜欢张家小子。兰父说道，张成挺不错的，耐心十足，我跟他聊着养生，他也没有不耐烦。咱们儿女都不喜欢听我们将养生挂在嘴边呢。兰母说道，他是喜欢若若的，还处于追求阶段，对我们当然好，也会耐心十足，这一点得时间长了才能看出来是真假。多少男人在追妻阶段都表现得很好的，一旦得手了，就像变了一个人似的。正所谓路遥知马力，日久见人心，时间长了才能看清他到底好不好。最主要还得看咱们女儿是否真心的。进了屋里，在沙发上坐下来，兰妈妈说道，我上楼的时候，若若还在挑选晚礼服，这的确是有点反常。以往出席活动，她都是随便挑一套晚礼服换上就出门，还不曾像今晚这般磨磨蹭蹭的。若说她是为了张成，想将最美的一面展现给张成看，我是不太相信的。知女莫如母，兰妈妈对自己的女儿还是很了解的。她不是为了张成，为了谁？没听说过她喜欢谁。她若有喜欢的人，咱爸也不用那么操心了。哎，老婆，咱们做父母的是不是不合格呀？我爸80高龄了，还在公司担任着董事长，还会管一管公司的大事。2个孩子又早早被生意缠住，都没有时间恋爱。而咱们俩早早就退了休，修身养性，讲究养生，都没有为这个家付出多少。兰妈妈看着丈夫说道，你要是觉得对不起你爸，对不起儿女，那你可以重返公司的。你那点本事，重返公司就是打杂，你儿女都得嫌弃你没用。你早早退休是为了养生吗？是因为你能力不足，好不好？兰父老脸烧红，轻咳了2声，老婆，你给我留点面子吗？我承认我能力不太好，但我2个孩子很优秀呀。我爸都说了，公司交给小贝，他老人家放心。不仅儿女优秀，就是他的侄儿女们也很优秀。兰家完全不用愁后继无人，在家里你还要什么面子？外面的人不知道，自家的人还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不过貌似外面的人也知道你有几斤几两。兰父又轻咳2声，说道，老婆，咱们讨论着女儿的事儿呢，别扯到我身上，说些开心的话题，那样能让我们心情保持着愉悦，有利于养生。你说女儿今晚这样打扮不是为了张成，那她为了谁啊？真没有听说过她喜欢谁的。再说了，她若有喜欢的人，也不会重新和张成相处了。当初2人相亲时都说没有擦出火花，现在重新相处就能擦出火花了。我也不知道女儿为了谁，但我就是觉得她不是为了张成。听说占为今晚也会去，你说咱们若若不会对占为有意思吧？说实话的，占为那孩子是真的很出色，撇开他和我们家不对付来说，他真的很适合若若。怎么可能呀？若若和占为是死对头，咱们杨城谁不知道？兰父听了老婆的话，第一个反应就是不可能。占为也出席今晚的活动，若若稍微打扮一下，以更好的状态出现在众人面前。他又和张成一起过去，自然就是别人眼中的一对儿。他应该是故意炫耀吧，炫耀他有男朋友了。而他的死对头至今还是个单身狗。这死对头嘛，就是这样的，只要自己有一方面强过对方，就喜欢炫耀刺激对方。我看咱们女儿8成就是这样的想法。兰父分析地道，反正他是不相信女儿会喜欢占为，还为了占为盛装打扮。占为再优秀，那都是他闺女的死对头。兰妈妈想了想，觉得也有几分道理。不管他为了谁，咱们不操那个心了。闺女都快30岁的人了，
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也知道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。10几岁大开始都不用我们操过心的了。蓝妈妈觉得操心儿女的婚事不利于养生，不想再猜测下去。反正儿女都是成年人了，知道他们在做什么。老公，过2天咱们去管城旅游如何？我听说管城也挺多旅游景点的。蓝妈妈向丈夫提议，蓝父想都不想就答应了，我也有此意。夫妻俩嘴上说不想操心女儿的事，却又不约而同想去管城打听一下占维的原生家庭情况。能培养出占维这么优秀儿子的家庭，想必很不错吧？他们没有那么多讲究，不会要求儿女的婚事一定要门当户对，只看重人品能力。人品好又有能力的，哪怕短暂间穷困，也会很快脱困的。多少豪门在富起来之前是穷人，他们不过是投了个好胎，在祖宗打下基业后，他们就来投胎了，出生便在豪门而已。蓝父蓝母思想还是很开明的，不会过多干涉儿女的私生活，也不要求什么门当户对。当然了，也是他们对自己的孩子很放心，能让他们儿女看得上的人，家里条件必定不会差到哪里去。他们讲究的是有共同话题，不是一个圈子里的人，哪有共同的话题啊？蓝若若不知道父母计划去管城旅游了，她和张成都没有开车，张成的车子停在他家里，然后坐着他的车，由司机送他们俩去雷家。一路上他都在沉默不语，似乎还有点小紧张。张成察觉到他的小紧张，偏头看他，关心地问：若若，你在紧张吗？不是第一次出席这样的活动，蓝若若应该不紧张才对。没有呀，我怎么可能紧张？又不是第一次参加宴会。我是觉得穿着晚礼服不太舒服，还是西装服自然点。张成笑，也是穿西装会比晚礼服自在一点。他可能想多了。蓝若若又不是涉世未深的小女孩，怎么可能紧张呀？她在商界纵横多年了，属于商界老油条了，肯定是她想多了。张成，你最近很忙吧？蓝若若找着话题和他聊，毕竟他今晚是他的男伴，两个人都有意想发展一下。是挺忙的，你也一样呀，你们蓝氏如日中天。我爸妈没少夸赞你，他们很喜欢你的。在他父母眼里，蓝若若最符合他们儿媳妇的条件。蓝家强大，蓝若若有本事，能帮到他。蓝若若在生活上也细心周到，婚后属于是那种出的厅堂，入的厨房，谈的生意的女人。张成对蓝若若是有那么一丁点的意思，不过主要是父母家人特别欣赏蓝若若。在蓝若若忽然与他联系，约他吃饭时，他便没有拒绝。这一次若是能擦出火花，就更好；擦不出火花，相处过也能当朋友来往。两家生意又有来往，做朋友其实也挺好的。其实以张成的意愿，他是想娶一个温柔婉约顾家的女孩子，不需要有多大的本事，能帮他照顾好家庭，让他回到家里有个人可以陪着说说话，有碗热饭吃就行。但家里的长辈总是说他是独子，必须要有一个好岳家帮衬着才好。当然德家风好，人品好，否则还得防着岳家会不会起了侵占张家家产的野心。我瞧着我爸妈也很喜欢你，我爸妈很喜欢谈论养生之道，你能听进去，还能谈论几句，就是这一点，我爸妈就会喜欢你。张成笑道，伯父伯母的养生之道应该是有用的，我瞧着他们越活越年轻，保养的真心不错。伯母和你在一起像是姐妹俩，看不出来是母女。是呀，我妈经常说我，叫我要注意保养，说我再不好好保养就比她显老了，这话太扎心了。张成笑，咱们是要好好保养，可不能输给了老一辈。我是比不过我妈的，我妈现在什么压力都没有，我却压力山大，不仅是生意上的，还有生活上的。你也知道我爷爷催婚催得厉害，怕死我嫁不出去。我那是不想嫁，想嫁的话，大学一毕业我都嫁人了，
大学的时候，挺多男孩子追求我的，我也遇到过挺不错的男生，只是那会儿太年轻，他不想早早被婚姻束缚着。等到他成为女强人后，对爱情及婚姻就不再憧憬，反而觉得自己一个人生活更加的逍遥自在。听他说起大学的事，张成忽然也想起自己在大学时期喜欢过一位学妹，那位学妹比他小了2、3岁的样子，如今应该嫁人了吧？普通人一般24、25岁都结婚了。张成想，当初他去追求那位学妹的话，说不定他如今都结婚了呢。但那个时候的他年轻气盛又高傲，哪怕喜欢对方也没有行动，只会在对方面前晃几下，等着对方主动追求他。可惜没有等到，直到他毕业离校，那位学妹也没有行动起来，可能是他并不喜欢他吧，嫌弃他这个当初的校草人物。太多追求者还是嫌弃他太过于骄傲。两个人聊着聊着，便到了雷家大宅。雷家大门敞开着，管家在门口指挥着来宾停车。雷家年轻一辈则在院子里，只要有宾客来了，不管身份是否贵重，他们都会迎上前去。当然了，今晚能被邀请来出席宴会的人，都是阳城有头有脸的人，非富即贵。雷家在阳城的名声很好，人缘也极好，混着阳城商界的大佬们都会给雷家面子，客客气气的。蓝若若忽然看到前面那辆迈巴赫是战维的，她记得战维的车牌号码，彼此针对了多年，知己知彼。战维在她这里几乎没有秘密可言的，她时刻盯着他的一举一动，他的车牌号码，她烂熟于心。战维的原生家庭情况，蓝若就不是很清楚，因为战维从来不会在人前说起他的家庭情况。有人问过他，说管城是大城市，更多的机遇，他干嘛要千里迢迢跑到阳城来？战维竟然说他在管城混不下去了，才跑到阳城来，远离以前的人和事，重新开始。谁知道他说的是真是假？